今天是10月27号，我们现在在苏伊士运河。那这边呢，那2位就是刚刚第2批饮水上来没多久。那么刚刚我们得到消息啊，在我们前边，大家看这个海图，这是苏伊士运河啊，在我们的前面过了大苦湖、小苦湖、大苦湖，过了大苦湖之后，南下的第一个交叉口，有一条船搁浅了。这个口，那这边是单向的，大家看这边过来南下的船啊，这边过来单向的，那这边它就分开走了，分2个航道，我们这边可以过，它这边走。但是在这个地方，有一条船在这个地方搁浅了，触底了，那么就导致后边的船全部过不来。即使我们走到这边，我们也过不去，因为后边船堵住了。那现在这个船在这里搁浅。它的 ARS 信号这边是时有时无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iPad 啊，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就是这个地方。那么这条船在这里，大家看，搁浅在这里。那么现在我们的计划是看它怎么解决这个事。如果它能迅速脱潜的话，啊，能够继续航行的话。那么呢，我们就现在是最慢车走，那我们就顺利过河。如果它解决不了，我们只有往大苦湖去抛锚。我们的这个锚位已经设计好了，这个短的临时的短暂的这个航程也设计好了。那么从我们现在船的船位这里一直到大苦湖这边这个地方抛锚，这个点对点的航程已经做好了。所以说现在就看那条搁浅船，看它的状况，它要脱潜，我们就不用抛锚。但是我看大概率是要抛锚的，就在大苦湖抛锚。所以这个运河啊，什么事都有可能发生。所以呢，我们和饮水也都是在这边，在等候进一步的消息。后续的报道继续会跟踪这件事啊。李船长笔记，苏伊士运河现场报道。本来我是说花几分钟的时间，咱们来个现场报道的，但是也就过了1个多小时吧。我们发现那条搁浅的船，在几条拖轮的协助之下就脱潜了，并且顺利南下。虽然这时候也有船占据了北上的航道，但是随之就会并入南下的航路，并不影响我们过河。于是乎，这个现场报道就被取消了，因为事情有了新的进展了嘛。那么从总体来看，运河并没有持续的堵塞，很快就畅通无阻了。所以咱们这个现场报道呢，也就变成了后期制作。到这个时候，我和饮水员其实也都松了一口气，因为如果在大苦湖抛锚等候的话呢，实际上整个这个锚区并不安全。具体我们来看一下吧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不用抛锚了。但是实际上这个锚地啊，我们研究了半天，这个锚地不行啊，太窄了。所以我们画这个圈圈呢，就是说在这0.3海里吧，大概是。所以只能在这边抛。如果旁边有船的话，难抛啊。你看这条安娜这个船，它跑到这边来了，大家看它离这个绿浮有多近。它是14米的池水，在这边海图水深是12米。它很危险，所以说如果一旦去抛锚的话，并不是说这个大苦湖就很安全了，并不是，不轻松啊，在这里抛锚。所以呢，它这边通畅了，我们看这个船已经跑到这里来了，还是这么多拖轮在给它保驾护航。那么它通畅了之后，我们就不需要抛锚。那刚才2位饮水已经确认了，不需要抛锚，所以呢，我们也松了一口气。这边不好弄啊，就是锚抛下去也不好弄啊，很紧张。那这个堵船呢，就是堵了1个多小时，不到2个小时就 OK 了，效率还可以。我们从资料上来看，搁浅的这条船是一条小船，船长是225米，吃水是12.4米，所以说它这个搁浅呢也并不是很严重，仅仅是个触底而已。所以在几条拖轮的协助之下呢，很快就脱潜了。
实际上我们这次过运河和以往又有些不一样了，我们是早上8点多起锚开始过河的，而以往是什么时候呢？它大多都是在半夜凌晨2、3点起锚过河。这个原因我问了一下引水员，据他说呢，是因为昨天南下过河的这个船比较多，所以呢就会导致整个北上的这个编队都向后推迟，这个就是原因。那么出了运河之后，已经是晚上9点多钟了。于是我们就把目光呢投向了下面的目的港欧洲的各港。如果全速航行的话，大概是145个小时左右吧。那中间还要去接北海的引水还要减速，所以说这个船期是非常赶的，都不一定如期抵达。这还是说在天气允许的情况下，可是往往事与愿违怕什么来什么。实际上早在过河的时候，我们就开始关注大西洋比斯开湾这边的天气变化。那我把这个图把我们船位，现在这个右下角这个船位是我们刚刚过河的这个船位。那么我做一下推演每6小时以每6小时为间隔，我们做一下推演，看看我们到这里的时候还是否有风暴。大家看，这是我们船每6小时再往前前进。这边是地中海都没有问题，这里边是风平浪静的肯定没有问题。那我们逐步西行，这个是直布罗陀海峡。那过了直布罗陀海峡之后，进入大西洋，那这边就开始受到风暴的这个影响了。出了之后北上，大家看北上到比斯开湾这边，这个风暴已经过来了。当然这是推演我们如果说硬闯的话，那就会跨越这个风暴过去，穿越风暴区到欧洲。这个我们来定格一下这个是2号1800 UTC 的时候，我们船正好处于比斯开湾的中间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们看一下浪高是多少。那它浪高呢是9.1米，8.8米，跟这边是一样，这边显示也是8.8米，所以这种浪是很可怕的。而且呢，这个风都是从西北方向吹过来的，这个风，对我们船的影响将会是非常大。所以呢，这种情况我是马上和公司海基部门还有祈祷公司呢进行了联络。那这个风暴，针对这个风暴，我们应该采取什么样的措施？你要给我们一个建议的。所以大概率呢，应该是在这边或者这边漂航等候，这是我个人的判断了。当然了，祈祷公司呢，他给的建议呢，就是说我们到这边的时候，他会最终决定，根据实际的情况来最终决定我们是漂航等候还是怎样。这2天也许天气会有其他的变化，也说不好所以呢，我只能等到这个时候再来看。当然，咱们频道也会持续追踪这个风暴它的走向问题，还有我们采取的措施这个问题。无论如何，把前面这个大风暴挡在那里是谁也不愿意看到的。到中午了，出来走一走。一方面呢是散散心这个前面这个风暴还是给我们很大的压力的，散散心。第二个呢，顺便也检查一下大风浪之前准备工作的落实。那好吧，这期咱们就聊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和订阅，下期再见。